欢迎回来。中国共产党迎来100年华诞，100年征程波澜壮阔，100年奋斗谱写华章。中国共产党的100年历史可以称之为一部辉煌成就史。中国共产党生命力为何如此旺盛？中国共产党取得辉煌成就、赢得民心的秘诀何在？来看报道。周四晚，庆祝中国共产党成立100周年文艺演出《伟大征程》在中央广播电视总台播出，以大型情景史诗形式献礼党的100年华诞，生动展现中国共产党100年来带领中国人民进行革命、建设、改革的壮美画卷。晚会总导演介绍，整场演出将人民至上理念贯穿于每个作品中，展现中国共产党和人民群众的血肉联系。我们若能成立一个强固精密的组织，那么中国彻底的大变革便有希望。对，我们应当建立一个用马克思学说武装起来的先进政党，这个政党一定能指引中国走向光明，让中国人过上好日子。演出的首个节目戏剧与舞蹈破晓中，电视剧《觉醒年代》陈独秀和李大钊的扮演者再现南陈北李相约建党的一幕，引发网友强烈共鸣。当晚，南陈北李破防了话题直接冲上微博热搜首位，人们感叹：我们现在的生活就是觉醒年代最好的续集。100年前，两位先生看着中国受苦的民众，心痛不已，遗憾中国当时没有一个真正能表现民众势力的团体。100年后的中国，真正证明了他们的信仰，社会主义没有辜负中国。以南陈北李相约建党为代表的这么一群年轻人啊，这个救亡图存，为国家为民族的命运所奔走，创建了中国共产党。我觉得我们新时代的年轻人啊，正是感知到这100年来一代一代的中国共产党把我们整个民族国家发展到了当前这样一个富强美丽的时代。我觉得通过这个演出一些媒体的传播，让年轻一代认识到他们今天所生活的这么一个时代是来之不易的。而当开国大典的纪实影像出现，毛泽东宣布新中国成立的一瞬间，鸟巢上空升起5颗黄色五角星与大片红色的烟火，场景与开国大典画面相互映照，恍若1949年10月1号在天安门广场上升起的5星红旗。画面切回毛泽东抬头仰望，这一画面也被共青团中央官方微博捕捉到，并配上了毛泽东在《沁园春·长沙》中的一句词：看万山红遍，并打上了他看见了的标签。相关话题也瞬间引爆微博热搜，截至周五下午6点，转发超过40万，获赞237万。突如其来的新冠疫情打乱了人们生活的节奏，在新冠病毒持续的肆虐中，各行各业的共产党员们不畏疫情，逆行而上，冲在最前线，用初心践行使命。在人民至上的节目中，人们重温了惊心动魄的新冠肺炎疫情防控阻击战。大屏幕上，英雄的城市武汉被重新点亮，灿烂樱花迎来新的春天。演出临近尾声，16米高的金色党徽悬挂鸟巢上空，万人高唱：没有共产党就没有新中国。现场以2个100秒的焰火表演致敬2个100年奋斗目标。而据演出焰火总设计师蔡灿煌透露，在第2个100秒的燃放表演中，高空焰火分为14个波段，每个波段约5秒，暗扣145规划内涵。而低空焰火一波一波打出56朵花，代表着56个民族。新华社的记者在演出侧记中写道：这是苦难中铸就辉煌，挫折后毅然高举的永恒信仰，这是转折中开创新局，奋斗后赢得未来的光辉形象。
这位记者还特别指出，一位到现场采访的外国记者说，演出直击灵魂，让我真正开始思考中国共产党为什么能。光明网的评论文章写道，这是一部筚路蓝缕、浴血奋战的创业史诗，这是一部人民就是江山，江山就是人民的壮丽史诗，这是一部初心不忘、栉风沐雨再起航的奋进史诗。风雨飘摇的年代里，中国共产党团结带领中国人民写下浴血奋战、淬火成钢的创业史诗。今天，那个积贫积弱、民不聊生、封闭落后的中国早已成为过去。站在新时代的土地上，我们有足够的信心，向当年为中华民族谋出路、带领中国人民追寻光明的先辈们说一声：这盛世如您所愿。我觉得正是这100年来的这么一个历史的强音啊，历史的一个共鸣，让100年前的青年人和100年后的青年人啊，都同时贡献于我们整个中华民族发展进程。我觉得这确实是整个最近建党100年这个里程重大时间节点让整个我们国民整个国内所以产生了各个方面的共鸣。我觉得这种非常正面、非常这个积极的声音可以让我们更多的青年一代青年群体通过这种方式了解我们党，了解我们国家。世界持续聚焦中国共产党100年华诞的高光时刻。周四在天安门广场隆重举行的庆祝大会，将全国的喜庆氛围推向高潮。外媒高度关注习近平重要讲话内容，其掷地有声的金句更是引发外媒频繁转载。路透社称，周四在新浪微博上，中国共产党成立100周年快速登上热搜榜第1位，短短2个半小时，阅读量突破50亿次，讨论也超过2150万次。此外，微博热搜榜上迅速出现壮观的一片中国红，谁妄想欺负中国，必将碰得头破血流。解决台湾问题是中华儿女共同愿望等，都迅速登榜，反响热烈。纽约时报注意到，中共100年庆祝活动遍布全国各地。北京的胡同和大桥上挂满鲜艳的红色党旗，上海黄浦江边的灯光秀绚烂夺目，打出了标语：没有共产党就没有新中国。报道还特别提到深圳，称南方繁华的商业都市深圳选择用灯光秀的方式，将中国共产党的党徽投射到天空的云彩上，吸引诸多民众驻足观看。不过，最吸引外媒注意的还是周四在天安门广场隆重举行庆祝大会，以及习近平长约1小时的重要讲话。美国彭博社评论称，自上世纪70年代中期以来，中国经济增长约50倍，建设小康社会的目标是每一位领导人都坚持的。习近平在重要讲话中宣布，中国建成小康社会，正是标志着中国共产党长期抱持的一个奋斗目标，在其成立100周年之际宣告实现。俄罗斯卫星社的报道聚焦在习近平回顾中国共产党从1921年在上海诞生到取得今天地位的历史进程。报道称，习近平阐述了中国共产党是如何从小到大由弱至强，从100年前只有50多名党员发展成如今拥有9500多万名党员，成为具有重大全球影响力的世界第1大执政党。韩国日报注意到，习近平21次提及中华民族伟大复兴。文章指出，中国领导人在回顾了近代以来中国沦为半殖民地半封建社会的悲惨历史后，阐述了中国共产党为什么行的问题。Nobody thought that the CCP would be this successful when it was founded in 1921, whether it be in science, technology, in sports, in the economy, in almost every facet. China's stronger than it's been in the past. 路透社关注到，习近平的讲话既回顾历史，也阐述中国未来发展的道路选择，强调必须增强忧患意识，始终居安思危，贯彻总体国家安全观，统筹发展和安全，深刻认识错综复杂的国际环境带来的新矛盾、新挑战。办好中国的事情，关键在党。新加坡联合早报援引习近平的讲话说，中华民族近代以来180多年的历史，中国共产党成立以来100年的历史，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以来70多年的历史都充分证明，没有中国共产党就没有新中国，就没有中华民族伟大复兴。文章指出，中国领导人还强调，中共的根基在人民，血脉在人民，力量在人民。香港南华早报观察认为，习近平在讲话中始终把中国共产党和中国人民联系在一起，提到他们共同的奋斗，因此这是一次充满必胜信心的演讲。法新社发文表示，这次庆典没有阅兵，
但有升国旗仪式。礼炮鸣放100响，以及建设世界一流军队的承诺，意味着中国领导人誓言绝不允许他国再来欺凌中国。德国电视一台驻华记者撰文说，中国领导人一方面表示中国没有侵略或称霸意图，另一方面对外表达决心，既欢迎一切有益的建议和善意的批评，但绝不接受教师爷般颐指气使的说教，也绝不允许任何外来势力欺负、压迫、奴役中国。 I think what's striking is the tone he set for his international audience. He said that China would be working with other peace-loving countries to promote peace and universal human values of fairness and democracy around the world. And he said that China will continue to deepen opening up and reform. It would not be closing its doors, and it would like to work with countries and strive for a win-win kind of situation rather than a zero-sum game. 另据新加坡联合早报周四消息，新加坡总统李显龙以人民行动党秘书长身份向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发出贺函，其中提到，新加坡人民行动党和中国共产党的交往频繁，促使双方建立了密切友好的关系。随着两国发展重心的演变，两党日趋紧密的关系也跟上了发展步伐，与时并进，为两国人民带来更多福祉。值得一提的是，在贺信的结尾，李显龙特别用中文亲笔写下“祝贺中国共产党100年华诞”一行字。中国共产党被认为为全世界提供了成功范本。老挝人民革命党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通伦表示，中国共产党带领中国取得伟大历史性成就，是我们沿着社会主义道路推进党和国家建设事业的宝贵经验和巨大鼓舞。塞尔维亚总统武契奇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说，中国共产党所取得的成就是我们难以企及的。在建设美好未来的路上，我们将视中国共产党为学习借鉴的榜样。庆祝100岁生日之际，中国共产党已吹响向第2个100年奋斗目标前进的号角。美国福布斯杂志称，中国共产党在100岁时看起来仍然相当强大和持久，这绝非偶然。我们有理由期待它在世界舞台上展现出更大自信。世界关注中国共产党100年诞辰，从建党的开天辟地，到新中国成立的改天换地，到改革开放的翻天覆地，再到党的18大以来，党和国家事业取得历史性成就。中国共产党带领人民创造了当今世界书的发展成就，书写了人类发展史上的伟大传奇。在这100年辉煌历史中，诸多国家政党、国际友人或与中国共产党团结合作，或见证中国共产党的砥砺前行，都与中国结下了深厚渊源。深圳卫视直播港澳台特别节目《幸会中国共产党》专访了多位国际友人，我们来听听他们和中国共产党的渊源，以及他们对中国共产党的祝福。谢尔盖·沙赫赖是俄罗斯联邦政府前副总理，莫斯科国立大学副校长。作为中俄合办高校的最早倡议者，他力促两国教育合作，成功创办了深圳北理莫斯科大学，并出任学术委员会主席兼第1副校长，由此直接参与并见证了中国经济特区发展。С точки зрения исторической науки, поздравляю с этим событием. Надеюсь, что Коммунистическая партия Китая продолжит действовать как сила, партия, несущая ответственность за судьбы всего Китая. 同伊叙利亚共产党总书记纳杰姆丁·哈里特表示，中国共产党良好的党群关系促进了中国的发展，世界各国都可以从中得到借鉴。الحزب الشيوعي الصيني اعتمد على الشعب. لو لم يكن هناك علاقة حقيقية ما بين الحزب والشعب لما استطاع الحزب. لذلك المبدأ الأساسي هو اعتماد على أبناء الشعب، اعتماد على الشعب والبناء لصالح الشعب، العمل لأبناء الشعب。英国共产党总书记罗伯特·格里菲斯则表示，植根人民、赢得人民信任是中国共产党取得伟大成就的重要原因。It's a party that was emerged from the people, was created by the people, and has always sought to stay close to the people. The enormous successes of China back to 1949, but even more so in recent decades,
That can only be done and can only be achieved by a party that retains its close links with the people and its roots in the working people of China. 华南美国商会会长哈利·塞亚丁改革开放之初就来到广东，他看到了深圳速度，体验了中国共产党带领下创造的中国奇迹。I'm happy to offer my congratulations to China's Communist Party for its 100th anniversary. It has done a very good job to lead China out of poverty and create progress that it needs. And of course, I expect that they will progress, as people will progress, to create a community where all people are happy and successful together. 英国48家集团俱乐部最早突破西方的封锁，支持中国经济建设。俱乐部创始人之一的杰克·佩里的儿子斯蒂芬·佩里，如今接棒48家集团俱乐部主席。斯蒂芬·佩里在对中国的抗疫成果进行深入研究后，深深感到，中国能在抗击疫情中取得突出成绩，仰赖于强大的中国共产党。They're on the top of the hills, looking out ahead with binoculars to see what winds and what adverse conditions might come. The Chinese party has this system of the scientific method, and they're constantly looking at what they're doing and how it's working and correcting and changing their procedures. But we've probably learned a great deal as a world, and hopefully we'll cooperate much better. And we appreciate what we're able to watch from China. 美国知名中国问题学者库恩基金会主席罗伯特·库恩对中国改革开放进程保持长期关注，他也是2018年中国改革有益奖章获得者。库恩对习近平总书记上任后屡次提出的把人民对美好生活的向往作为共产党的奋斗目标这一理念由衷赞叹。So that's sort of a given definition. It's not an ideological absolute that if it didn't work. So the party has to continue to deliver for the people. 长期研究中国的西方历史学者、牛津大学中国研究中心主任拉纳米特著书向西方介绍中国。他称，在中国共产党的领导下，中国逐步走到世界舞台中心，更能在国际社会上发挥更大的效力。I'm sure that China, whatever happens, is going to have a very big role in that story. 好，新闻话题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管瑶，管先生你好。习近平在庆祝中共成立100周年大会发表的重要讲话，持续成为全球舆论关注的焦点。讲话中有关推动人的全面发展、全体人民共同富裕取得更为明显的实质性进展表述，也被媒体热议。那管先生，您对此怎么解读呢？好的，主持人。那么，总书记破题共同富裕，他是在强调必须团结带领中国人民不断为美好生活而奋斗时提出的。我们也知道，总书记在全面总结党的100年奋斗历程时呢，提炼总结了9条必须。总书记说，开创未来必须以史为鉴。那在我看来呢，这9条必须就是我们逢山开道、遇水架桥，实现第2个100年奋斗目标的清晰路线图。那么细读重要讲话，总书记实际上还有一次提到了人民富裕。他在强调必须坚持和发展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时呢，总书记要求协同推进人民富裕、国家强盛、中国美丽。总书记在100年庆典如此重磅的纲领性讲话中，明确要求推进全体人民共同富裕要有更为明显的实质性进展。一定程度上，这2个前置语相当于是工作部署了，那么极富政策信号意义。我也注意到，实质性推动共同富裕已经成为最高决策者的优先议程。今年元月，总书记在主持中央政治局第27次集体学习时强调，进入新发展阶段，完整、准确、全面贯彻新发展理念，必须更加注意共同富裕问题。4月在主持政治局会议时呢，总书记要求制定促进共同富裕行动纲要。那就在上个月，中央关于支持浙江高质量发展共同富裕示范区的意见发布。那么，随着总书记的重要讲话最新表态，很可能意味着在推进共同富裕议程上，很快将会有全国性的重要政策出台。那在我看来，这样的政策一旦出台，必将是影响深远、具有全局意义，甚至呢，外部世界也一定会高度关注。那么中国推动全体人民共同富裕具有怎样的全局意义呢？总书记昨天在天安门城楼庄严宣告，中国第1个100年奋斗目标成功实现，在中华大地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历史性解决绝对贫困问题。
这为庆祝党的100年华诞献上了一份最厚重的大礼。那么，在启航第2个100年目标之际，推动人民共同富裕必将会成为优先议程。因为总书记念兹在兹的人民对美好生活的向往，就是我们的奋斗目标。我将无我，不负人民。而在我看来呢，全体人民共同富裕正是人民美好生活的题中应有之义，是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应有之义。那么这也是总书记反复强调，并且在昨天的重要讲话中所再度强调的：人民就是江山，江山就是人民。我们也都知道，让一部分人先富起来，这是改革开放时期让全世界耳熟能详的政策口号。但不要忘了，它还有下一句：先富带动后富，实现共同富裕。扶贫路上不让一个人掉队，中国共产党做到了。那么推动包容式的增长，实现总书记强调的全体人民共同富裕，实现所有人的中国梦，中国共产党也一定能够做到。那么外部世界为何高度关注中国的共同富裕议程？必须要强调，如何实现共同富裕是全球性的治理难题。甚至呢，我还要指出，这也是很多国家、很多执政党所刻意回避的一道治理难题。就拿美国为例，作为全球第1大的经济体，至今呢，美国仍然有4000万贫困人口，近3000万美国人至今没有任何健康保险。当然了，美国的贫困标准是高于联合国标准的。在我看来，席卷全美的黑命贵抗争，一定程度上就是贫困问题导致的社会与族群独立的总爆发。美国沦为全球第1疫情国，新冠病毒闹出这么大的灾难，各种调查统计都表明，美国的低收入者是受打击最严重的群体。但是呢，当初在白宫记者会上被问到为何穷人很难接受新冠检测以及药物治疗时时任美国总统特朗普他是这样回答的：是道如此。你敢想象会有中共官员这样答吗？特朗普竞选时，他大谈特谈代表所谓铁锈州的利益，但是呢，当选之后，他的内阁富豪扎堆。你能想象诸如时任商业部长罗斯、财长姆鲁钦这样的超级大亨们，他们真能够面对被跪压致死的黑人青年弗洛伊德的苦和痛吗？所以敢于迎难而上，就推动共同富裕这一牵动所有人共同利益的重大议程做承诺、做部署。我认为这是领袖的人民情怀，是领袖的勇气担当。总书记昨天强调，中国共产党始终代表最广大人民的根本利益，与人民休戚与共，生死相依，没有任何自己特殊的利益，从来不代表任何利益集团、任何权势团体、任何特权阶层的利益。那么脱贫攻坚取得决定性的胜利，总书记昨天说，这是中华民族的伟大光荣，是中国人民的伟大光荣，是中国共产党的伟大光荣。那就全球视野来看，自1990年以来，全世界绝对贫困人口由20亿锐减到了7个亿。纵观人类文明发展史，全球脱贫事业还从来没有哪个阶段像过去30年一样取得如此辉煌的成果。那这其中的最大贡献正是来自中国，是中国一肩扛起了全球脱贫大业。所以中国扶贫重大捷报，同样呢也是联合国发展计划的伟大光荣。那么在推动全体人民共同富裕上，中国的方法和经验，中国可以预期的伟大成就，也必将是推动全球治理的重大贡献，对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重大贡献。那么世界当然对此会高度关注。好，谢谢广尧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当地时间周3，有加拿大原住民部落证实，在原住民学校旧址发现了182具遗骸。这是5月以来加拿大第3次在寄宿学校旧址发现原住民的无名墓穴，遗骸总数已经超过1000具。此前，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就声称已经要求天主教会为此道歉，不过他明显是在转移焦点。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周五就敦促加方拿出更大的劲头，对原住民遭受虐待歧视问题彻查真相，追究责任，进行补偿。
当地时间周三，加拿大夏库特内班德原住民部落证实，他们通过探地雷达，在不列颠哥伦比亚省克兰布鲁克市的圣尤金教会寄宿学校旧址上发现182具埋葬在无标记墓穴中的人类遗骸。有部落人士透露，估计这些死者来自邻近的原住民社区。而埋葬遗骸的墓穴都很浅，深度只有1米左右，足见埋葬时的仓促。相关资料显示，发现遗骸的圣尤金教会学校在1910年到1970年间作为寄宿学校，自始至终都由加联邦政府负责资助，并交给不同的天主教会管理，累计接收过数千名原住民儿童。根据加拿大环球新闻网的报道，按照印第安人寄宿学校历史和对话中心的说法，圣尤金教会学校的管理一贯混乱，条件恶劣，卫生状况令人发指，经常爆发腮腺炎、麻疹、水痘、肺结核等流行病。部落内的家长长期以来控诉自己的孩子在学校里受到残酷，有时甚至危及生命的虐待。外界注意到，这是继5月以来第3次类似的发现。早前，加拿大原住民分别在2处原住民寄宿学校旧址上发现215具遗骸和751座无名坟墓。对此，加拿大原住民组织第一民族大会全国酋长贝勒加德表示，原住民寄宿学校的幸存者们此前就反复说起，寄宿学校里存在着故意不标记死者身份的原住民儿童乱葬坑，但根本无人理睬。最新发现进一步证实他们所言非虚。这位酋长呼吁对全国139个寄宿学校遗址展开全面适当调查。中国政法大学人权研究院讲师武文阳对深圳卫视表示，加拿大真相与和解委员会早在2015年的一份报告中就用事实揭露了加拿大长期存在的人权问题。那么这个报告有500多页，我觉得看了这个报告的读者呢，都会觉得非常心痛啊，因为里面有包括采访了6000多位证人的证词，还有相关的图片，还有儿童死亡率的这个曲线图啊，看完可以说是非常震惊的。那么这个报告对这个事件的定性就是文化种族灭绝。报告本身也说了啊，说这个加拿大一直标榜自己是这种民主自由的这种堡垒是人权的堡垒，但是它有这么高的儿童死亡率，而且这个历史这么长时间不为人所知所以还是非常令人震惊的。加拿大于1876年颁布印第安法，该法案可谓是各种对原住民进行同化和限制手段的集大成者。观察指，从19世纪到20世纪70年代，超过15万名加拿大原住民儿童被迫进入加政府资助的寄宿学校，美其名曰是要他们融入加社会，但加拿大印第安法分明就是把原本殖民者和教会分散进行的对原住民的迫害上升成国家行为，其本质就是要从政治、经济、文化上对原住民进行系统性限制、同化，并促使原住民最终消亡。那么我觉得加拿大确实应该正视自己国家的这个问题尤其是系统性的这种种族歧视的问题。而且我们也知道，加拿大其实也是消除一切种族歧视国际公约的缔约国。这个公约的委员会在审议加拿大的这个缔约国报告的时候，也给出了相关的结论性意见。那么他就明确提出加拿大你要解决有关种族歧视的相关问题，包括比如说侵害土著人、妇女、儿童的权利。那么委员会指出呢，这个加拿大并没有权利的执行这个真相与和解委员会提出的这个相关的建议。原住民儿童遗骸接连被发现，激起加拿大国内普遍不满情绪。周四，加拿大日当天，大批抗议者来到马尼托巴议会大楼前，将草坪上一尊维多利亚女王的雕像推倒，还将红色油漆手印印满了雕像底座。随后，另一座英国女王伊丽莎白2世的雕像也被推倒。在安大略省的多伦多，大批民众穿上象征反对原住民寄宿学校制度的橙色衣服。加拿大多个地区也都有悼念死者的活动举行。对于是否庆祝加拿大日的争议，加总统特鲁多称，他承诺要尽其所能努力让加拿大变得更好，同时会尊重和倾听不同意见。实际上，在原住民遗骸陆续被发现的过程中，特鲁多的表态备受质疑。此前他声称，加拿大原住民至今仍面临系统性种族主义歧视和不公正待遇，自己感到非常难过，并向原住民道歉。不过他的道歉是为天主教会在管理原住民儿童寄宿学校时扮演的角色而进行道歉，把矛头指向天主教会，明显是转移焦点，因为几乎所有寄宿学校都是由加拿大政府建立和资助的。
周五的中国外交部记者会上，发言人汪文斌在回应相关提问时表示，加拿大原住民寄宿学校旧址发现无名墓葬和遗骸，令人震惊和心碎。他强调，加拿大应对全国139个寄宿学校遗址展开调查，历史的罪恶不容遗忘，而现实中加拿大原住民遭受的不公和歧视还在继续。在加拿大《环球邮报》上周刊登的一篇报道中，加拿大原住民医生马克吉斯就指出，原住民患者遭受了加拿大医疗体系的长期忽视和种族歧视，导致了更多的健康问题和不必要的死亡。这种虐待方式与加拿大长期对原住民进行系统性压迫的悠久历史是一致的。长期以来，加方对本国原住民遭受迫害的事实和真相敷衍塞责，却对别国指手画脚。我们敦促加方揽镜自照，拿出更大的镜头，对原住民遭受虐待歧视问题彻查真相，追究责任，进行补偿，彻底纠正原住民遭受压迫的不公正现象。好，新闻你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你好。继5月和6月之后，本周三，加拿大方面再度在圣尤金教会寄宿学校旧址上发现了182具埋葬在无标记墓葬中的人类遗骸。那对此您作何解读？我们知道，近代以来，以美国、加拿大为首的西方国家一直在文明与文化上充满了优越感，而天主教会是西方人心目中传扬爱与善以及拯救灵魂的地方，学校则是传承人类文明的地方。因此无论如何都无法让人将这两件事情联系在一起。而这件事情也就提醒我们，当前以人权主事业自居的西方国家，自己也曾经有着极为不光彩的侵犯人权历史。他们今天的文明成就，实际上是在系统性的摧毁另外一个文明，也就是印第安文明的基础上建立起来的。虽然以美国、加拿大为首的西方国家在北美这块土地上，在政治、经济、文化等层面都取得了令人刮目相看的成就，但是这些成就并不能掩盖他们过去的恶行，不能说明他们现在发展好了，过去所做的事情就是对的。那对于包括中国在内的相关国家，强烈要求国际人权组织对加拿大国内儿童遗骸一事进行彻查，您又怎么看？我们知道，以美国、加拿大为首的西方国家主动挑起的对华新冷战，根源虽然是在意识形态领域，但是主战场却是在人权问题上。他们在新疆、西藏、香港以及中国内地的诸多其他问题上向中国发难，拿起的工具都是所谓的侵犯人权。而且由于他们自认为自己就是天赋人权的发现者与捍卫者，自以为掌握了所谓的道义上的制高点，再加上掌握了国际舆论与话语的主导权，所以以美国、加拿大为首的西方国家在人权战场上对中国采取的是咄咄逼人的主动进攻态势，而中国则处于了相对的守势地位。然而这一次，加拿大国内接二连三发现了大量无名遗骸事件，无疑是给了中国一个在人权战场上对以美国、加拿大为首的西方国家发动反守为攻的机会。所以我们看到6月22号在日内瓦举行的联合国人权理事会上，中方非常强势地要求彻查加拿大历史上原住民被残害案件，并敦促加拿大立即停止侵犯人权的行为。那么值得注意的是，过去美国与加拿大也是联合其西方盟友在人权问题上对中国打群架的。中方这次也是联合了过去曾经在人权问题上饱受西方指责的俄罗斯、白俄罗斯等国家，进行了集体式的反击。那您认为中方在人权问题上对加拿大展开的反击行动产生了怎样的效果呢？从当前的情势来看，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在国内外的压力下，一个是主动向加拿大原住民面临的系统性种族主义歧视和不公正待遇做出了道歉，二是取消了加拿大国庆日的相关庆祝活动，三是除了早已成立的真相调查委员会
和解委员会之外，还表示不排除会对这件事情展开刑事调查。那么除此之外，加拿大总理特鲁多还呼吁天主教教皇方济各本人亲自到加拿大，向加拿大的原住民来道歉。而方济各则表示，对于加拿大天主教学校内发现大量无名遗骸这件事情感到痛苦，并呼吁尊重土著人的权利和文化。我认为很显然，加拿大与天主教都有主动进行危机公关这么一种意思在里面，而这显然是跟中国方面施加的道义与外交压力是有一定关系的。那么这个也就说明，中国对这件事情的监督是有利于促进加拿大国内的人权事业发展与进步的。好，谢谢刘和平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美国与台湾方面中断5年的所谓贸易暨投资架构协议周三重启，会后民进党当局又开始高调吹嘘取得大突破，但是是真的如此吗？对于台当局高度期待的疫苗代工授权，美方的新闻稿根本没有提及。岛内民众担忧，这一次台湾又要付出什么样的代价？芯片真能换来美国疫苗吗？美台所谓贸易暨投资架构协议复谈，周三上午以视频形式召开，双方就知识产权、药品、医材、供应链等议题展开对话。对于此次会议，民进党当局表达出高度期待。蔡英文在会议举行前一天还公开预告，双方将讨论如何简化疫苗等医疗物资的进出口程序，声称将对台湾疫情控制带来重要助力。尤其是疫情的看来还要继续发酵和延烧，那么很有可能未来台湾经济会陷入相当大的这种困难或者挑战。那所以他们很希望能够在借助这个所谓的谈判嘛，来开拓美国国内市场。但是事实上，经济收益或者贸易考虑还并不是最主要的。那么还有一层考虑，其实是在政治层面，一方面是向美国表示忠心。另外一方面的话，可以向台湾岛内去做这种灌输，也就是说，美台关系所谓现在是处于历史最好时期啊，等等等等。当前台湾疫情仍未受控，最缺的就是疫苗，这也是台湾当局最需要解决的难题。根据台湾东森新闻报道，会议上台方3次呼吁美方分享疫苗技术，或是授权台湾代工生产疫苗。然而，美方的态度却只是会继续讨论。更让台当局大失所望的是，在会后美方发布的新闻稿件中，对疫苗代工一事只字未提。岛内民众更担忧的是，台湾这回要做怎样的冤大头？此前为消除贸易障碍，民进党当局不顾民意强行通过莱猪进口，而美国一方面对台湾轮胎课征反倾销税，另一方面3位参议员赴台宣布捐赠疫苗，一手胡萝卜一手大棒，增加了美国谈判的筹码，台湾只能被动挨打。现在为了所谓的重启，其实台湾已经付出了相当大的代价。因为美国所谓的谈判，它并不是为了你台湾民党当局来考虑的，它首先考虑的是自身的国家利益。那么下一步肯定会推动美国农产品对台湾的出口，包括要求台湾降低关税。事实上，因为我们也看到了，在特朗普执政期间的话，美国其实同样对台湾也抡起了经济制裁的大棒。那么这个方面的话，这个大棒依然高悬，台湾在这个方面，在相关的一些经贸领域里要做出重大让步，美国才会给台湾一定的好处的。岛内舆论指出，这次美台 TIFA 复谈只不过是美方对于民进党当局开放莱猪的一个交代，根本不会有实质性进展。蔡英文当局如果一门心思期望美台关系大突破，必将付出更大的代价。日前，美国向台湾地区提供250万剂莫德纳疫苗，比原来允诺的数额大幅增加。外界好奇，美国一夜之间变得如此慷慨，是否以疫苗作为换取台湾芯片的条件？对此，白宫发言人普萨基并未直接回应，反而转移话题，将台湾疫苗短缺甩锅于受外力阻挠。事实上，外界的联想并非无端揣测。目前正值全球芯片短缺且制造商生产放缓的节点，受此影响较大的行业就包括美国汽车业。根据预测，这场芯片短缺危机将影响到390万辆汽车的生产。有分析指出，在半导体芯片领域，台湾确实还是有些优势，对美国而言仍有利用价值，可稍微补足美国在军事、航天的芯片技术。路透社的报道分析认为，虽然美方口口声声说捐赠疫苗没有附加条件，但同台湾展开疫苗合作，就是想要为电子芯片等战略物品供应链提供安全稳定的环境。但同时也有岛内舆论提醒，即使台湾愿意用芯片换疫苗，美方能否兑现承诺仍是未
未知之数，而且根本不受控制。5月中旬，拜登公开承诺，6月底前将向其他国家和地区提供总计8000万剂新冠疫苗，但截至6月30号，美国只对外运送了2400万剂疫苗，连承诺总数的1/3都不到。不管是特朗普也好，还是拜登政府，对于芯片供应链的安全是高度重视的，而且未来这将是中美两国战略博弈的一个重要的环节。那么，台积电这样的企业，如果是始终美国无法染指的话，对于美国而言肯定是放不下心来的。那么我们看到的话，在这个方面的话，应该说台湾当局是对美国还有一定的价值。疫情方面，台湾地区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周五公布，新增本土新冠肺炎确诊57例，另外新增死亡15例。为防范德尔塔毒株传播，台湾从周五起对所有入境者进行普筛，此前只有从7个高风险国家和地区入境者才需要进行核酸检测。